先生，不好意思，你不符合我们公司的招聘需求。下一位。哎呀，这年头找工作这么难吗？我这要求也不高啊。喂，黑鹰，我们组织近日接连遭遇袭击，你作为组织的头号杀手，希望你能回来一趟，帮组织解决这次危机。你是我一手带出来的世界最强杀手，我待你就像亲儿子一样。你执意要走，我不拦你。飞鹰哥哥，你要是走了，我会想你的。8年杀手生涯，欠飞龙店的我已经都还完了，现在我只想赚钱娶老婆过日子了。走了。送飞龙店杀黑鹰。老头儿，不好意思，找别人吧，我退休了。唉，找工作这么难，小优不干行了吗？算了，找工作要紧。谁都有，给老实点！别动！别动！哎呀！我啥也没看见啊！你们继续。站住！看到了就想跑啊？不动他！不愧是世纪的美女总裁，云城第1名，长得就是水灵。吃了这颗药，一会儿上我堂上的床，你就会热情似火的伺候多少。吃。别呀，我都说了，啥也没看见了。真当我们是傻子？找死！真漂亮，不说，让我先尝尝鲜。别当我管，让我先说完。你他妈！你们怎么了？你别管！我都说我没看见了，非要找我也是拿钱办事儿，我钱都在这张卡里，10万块钱都给你，求求你饶了我这条狗命吧！我就先暂时替你保管了，走吧。谢谢大哥，谢谢大哥。快走吧，走。小姐，你没事吧？小姐，你要干嘛？我可是救了你吧？你，
我竟然把第一次给了他。美女，刚才这事儿我得跟你好好掰扯掰扯。首先是你主动要求我帮你解毒的，其次呢……闭嘴！你技术不错，这里是1万块钱，把这件事情给我彻底忘掉。美女，你这是在羞辱我吗2万。这是钱的事儿吗？3万。我这人对钱没兴趣，我是比较喜欢助人为乐。你放心，这事儿我绝对不说出去。那我先走了，拜拜。宋宇。喂，怎么了？沈总，神龙芯片发布会已经准备好了，明天上午10点准时开始。造势一定要大，世界各大主流媒体还有大 V 一定要给我请过来。这一次，我一定要让沈氏集团震撼整个世界。兄弟，最近没少交公粮啊？常规操作，小场面。哎呦！喂，请问是宋宇吗？你好，我是沈氏集团人事部，你已被我公司正式录用。沈氏集团，云城排名前3的科技公司。你明天过来，直接到保安部报到。喂，小叶，我好歹也是国际杀手界响当当的人物，让我去干月薪2、3千的小保安，狗都不干。干，狗不干我干。保安怎么了？保安，保一方平安，那也是为社会做贡献。你就是宋宇？是我。走吧，带你去保安部报到。行，那你再见。这退休了就是不一样，这生活丰富多彩的。沈总哪儿找来的下头男，这么普通，还给他1万月薪，想不通。沈总，那名保安我已经安排好，发布会也已经准备就绪，1个小时后正式开始。好，我们抓紧时间过去。是，沈总。哎呀，小爷我穿上保安服，照样帅得依旧啊！行了，别臭美了，快好好站岗。沈幼阳，这么着急忙慌的，是要干什么去啊？啊？唐志斌，你来我们沈氏集团干什么？让我来猜猜。哦，猜到了，你是要去开发布会，而且是神龙芯片，对不对？唐志斌，你怎么知道神龙芯片？我怎么知道的不重要，重要的是你今天的发布会开不了了。兄弟，这女的谁呀？这你都不知道？这是咱沈氏集团的总裁，云城第1美女，怎么样？是不是很漂亮？身材很好，确实不错。现在这个情况，咱俩是不是得行使一下当保安的职责？别！我跟你说，对面那个是大唐集团的少东家，
身边那群保镖据说是国外雇佣兵回来的，咱们这月薪3000的保安，你去玩什么命啊你？你凭什么阻止我去发布会？凭什么？那我告诉你，神龙芯片的发布会只能由我们唐家开。你什么意思？沈有影，5个月，你的芯片和你都归我，以后你的芯片和你都由我来照顾。你做梦！神龙芯片是我父亲一辈子的心血，我不可能卖给你。还有我，你觉得你配得上我吗？小小沈氏也敢与我唐家对抗？我早就查明，神龙芯片是目前世界上最先进的芯片，谁掌握了神龙芯片，谁就掌握了巨量的财富。你一个小小女流之辈，拿得住这烫手的山芋吗？收起你的威胁，给我滚开！上次绑架你不成，这次你觉得你能跑得掉吗？保安，保安！哎，你干嘛？月薪3000的保安对抗海外雇佣兵，你疯了？不好意思，我的工资是1万。你，哎你，别喊了，我的保镖都是顶级雇佣兵退伍，整个云城谁敢与我抗衡？哼，你们公司的保安都已经被吓得躲起来了，谁敢来啊？不好意思，让你失望了，我来了。你他妈谁呀？不想死的话就抓紧滚！沈总，时间快到了，我们必须马上去发布会，就让这个保安先拖住唐志斌他们。可是沈总，去忙吧，我来应付这儿。宋宇，让你拖住就拖住，莽撞出手会死得很难看的。小秘书，瞧不起人是吧？宋宇，千万不要和他们发生正面冲突，我会让保安部的人来支援你的。就这小玩意儿还想拖住我？把沈有影给我拦下来！他妈的，一个小保安敢坏老子好事儿，给我弄死他！快开车！等什么呢？快开车呀！唐少，这么急着走啊？你什么时候到车上来了？各位，下面有请沈氏集团总裁沈又远登场。来了，好，沈总，请您回答一下问题。沈总，你说一下吧，沈总，你说一下吧。神龙芯片是我父亲毕生的研究成果，其技术已经超越当今世界芯片技术20年以上。我们沈氏集团将秉承我父亲的遗志，将此技术开源给全世界，让所有人类都能平等、公平地共享科技成果，让我们的世界变得更加美好。好，沈总说得好了，恭喜啊，沈总！唐少，现在可以走了。给我查！我要这个保安的全部资料。开车！哎，宇哥，你怎么这么厉害啊？连雇佣兵都被你打得毫无还手之力，太飒了！宇哥，你教教我呗，我也有梦想，我也想当保安队长，我也想月入过万呢。爸，你这个废物，让你去阻拦沈又莹的发布会，把芯片技术抢过来，为什么发布会还顺利的召开了？爸，是沈有影公司的一个保安把我和保镖全拦住了。一个保安唐志斌，你知不知道你自己在说什么？爸，是
是真的，那个保安很厉害，他把我所有保镖全部打倒了。你要是不信的话，你可以问他。闭嘴！你个成事不足败事有余的东西！爸，接下来咱们怎么办啊？芯片技术我们还要不要啊？废话！芯片技术到手会给我们唐家带来万亿的收益，你说要不要？可是沈月莹已经召开发布会了，那又如何？我已经联系了暗夜组织的杀手，只要沈幼莹死了，芯片技术照样是我们的。爸，你说的是那个国际排名第3的杀手组织？不错，由他们出手，沈幼莹必死无疑。思瑶，宋宇在哪个医院？我们一起去看他。沈总，那个保安现在应该已经在 ICU 了吧？你怎么什么事情都没有？我没事儿，我只不过是拖住他们。你上车之后我就跑了。你怕不是跪地求饶了吧？思瑶，不管怎么说，今天也是他帮了我们。你去跟财务说一声，打5万块钱奖金到宋宇卡里。好。谢谢沈总，沈总大气。那我也先……等等，还有事儿，沈总。以后在这里工作，不该说的话千万别乱说，明白吗？明白。您放心，昨天面包车上的事我保证。闭嘴！知道了。小秘书，我奖金办下来了吗？居然不理我。身高高了0.5厘米，步伐比平时快了0.3秒。这种伪装也想骗过我？沈总，这里有份文件，需要您签署一下。好，我看看。沈总，你怎么又回来了？我这不是刚入职吗？住宿的事儿还没得到解决呢，所以想麻烦您这位小秘书帮我安排一下。思瑶，你帮他安排一下，这份文件签完了之后，你再过来拿。是，沈总。暗夜杀手组织排行第4名的魅狐，最擅长各种伪装。你是谁？你们老大没跟你说过，有我黑鹰在的地方，你们暗夜是不能踏入半步的吗？你是国际杀手排行榜第1的黑鹰。黑鹰，你怎么想起给我打电话来了？你手下魅狐在我手里。黑鹰，你在云城？不好意思，是我们的失误，给我一个面子，留他一条命，保证不会再有下次。跟你们老大说，再有一次，我亲自去你们总部拜访。有个人冒充我，我要去救沈总。行了行了，人我早都解决了。你？废话，不是我能知道你在这儿？那你说，你怎么知道那个人不是我？想知道为什么吗？他没你这么香。你流氓！哎，我住宿问题还没给我解决呢。
这什么情况？暗夜组织居然直接撤掉了这次任务，还把钱给我们退回来了。难道又是那个保安？闭嘴！那个保安算什么东西？能让暗夜组织撤掉任务？他有那么大的能耐，会去当保安？可没有其他原因能让暗夜组织取消任务呀。不管那么多了，重新发布暗杀任务，给我加钱！加钱！我就不信没有人接。好，蛟龙接任务了。蛟龙，爸，就是那个独来独往、世界排名前10的顶级杀手。不错。蛟龙最擅长的就是狙击和暗杀，他的枪法百发百中。沈幼颖在明，蛟龙在暗，这一次，沈幼颖不可能有生还的机会。沈总，今晚的科技酒会您还参加吗？神龙芯片发布，接下来肯定要和那些科技大佬打交道，这样的酒会肯定要参加。沈总，现在神龙芯片人人觊觎，我建议您不去参加的比较好，以免发生不测。你把宋宇安排在哪个宿舍？保安部104宿舍。好，立刻安排车，然后你在1楼大厅等我。是。对2，王炸，没人要是不是？6、7、8、9、10，春天给钱，不是，给钱啊！不是，你是不是藏牌了？就是啊，我感觉你牌出的不对啊，还出牌少了，是不是出少了？怎么可能？是不是1块钱都立住，我藏牌至于吗？别输不起啊！快点！来，给，快转账啊！玩不起啊！站起来干嘛？转账啊！沈总，沈总，休息时间我们就是娱乐一下。没事，下班时间干什么是你们自己的自由。你们先出去一下，我找宋宇还有一点事。哦，那我们先出去。走。这给钱给我，一会儿给你。沈总，有何贵干？我今天晚上参加一个酒会，你跟我一起去。沈总，现在可是下班时间，你要让我加班吗？3倍加班费。反正我也是一个人，闲着也没事，我收拾一下。你干嘛？别动！有狙击手！你胡说八道些什么？这是法治社会，你给我滚开！小心！真有狙击手！我要打电话报警。没用的，他用的是巴雷特 M99狙击步枪，12.7毫米大口径穿甲弹，可以轻易击穿墙壁，咱们根本等不到警察。那我们怎么办？他们有狙击枪，而我们什么都……谁说我们什么都没有的？这就是一张扑克牌，怎么能跟子弹对抗？扑克牌，哼！我今日遇到对手了。我蛟龙出道数年，还从未有过败绩。无论你是何方神圣，今日你必死！他妈的王八蛋！我出去一下，在这等我。你干嘛？确认。你小心一点。
果然啊，枪法精准，善于暗杀。除了你蛟龙，没别人。小潘，你是黑鹰！蛟龙啊，3年前那次你就应该死了，侥幸让你活了这么久，今天直接上路。哎呀，放过我，放过我，我不想死啊！我去帮你解决雇佣我的人，将功补过。不用，我自己会解决。哎呀，我哥。沈总，没事了，我们去参加酒会吧。没事了，那个狙击手跑了，走吧。走吧。我有些腿软。沈总，这就害怕？差点被子弹打中，你不害怕？沈总，你的那个神龙芯片技术，外面惦记的人可多了。要是不想引火烧身，还不如卖了你，不用趟这趟浑水。那不行，那是我爸这么多年研究的成果。说是我这样就把技术卖给别人的话，我怎么对得起我爸？我就算是死，也不可能把芯片技术卖给任何人。不用你管我了，我自己走。不卖就不卖吧，还逞强。来，走。沈总，你这是怎么了？别问那么多了，上车吧。你们俩该不会……对，就是你想的那种。瞎说什么呢？那我怎么说啊？难道我跟他说真实情况，你遭遇了袭击，准备下软了？行了，什么都别说了，上车吧。我预料过神龙芯片会给我带来很多危险，但没有想到这么危险。今天若不是宋宇，我肯定死在狙击枪之下。不对，这2天如果不是宋宇，我已经死了好几次了。是宋宇一次又一次解救我于水火之中，是他直到现在为止，让神龙芯片都还保留在我的手里。只是他到底是谁？为什么要保护我？难道他真的是因为爱钱吗？他妈的！蛟龙竟然也失败了，还死了！这个小保安到底是什么来头？爸，我派人查了一下这个小保安的资料，就听说他当了几年兵，最近刚退伍回来。至于为什么在沈氏集团当保安，是因为沈有影给他开了1万块钱1个月的工资。资料就这么简单吗？那他怎么可能杀死蛟龙这样的职业杀手呢？这我就不清楚了。爸，现在蛟龙也已经死了，我们刺杀沈有影的可能性越来越低了，我们现在该怎么办啊？既然来硬的不行，那就只有智取了。爸，你有办法了？听说今天晚上有一场酒会是吗？是的爸，听说很多科技大佬都会去参加，沈有影应该也会去。那你也去参加一下吧。啊，过来。到了之后按我说的做，这样就行，知道吗？好，爸，我这就去安排。干杯！张总，好久不见。哟，张总你也来了。是啊，这么大的事儿一定的。这不是我沈有影沈总吗？唐志斌，我跟你没什么好说的，你滚开！哎，咱们之间又没什么仇恨，何必对我表现得这么冰冷呢？哎，沈有影，你若是还让这个看门狗挡在我的面前，今天你来的这场酒会可就什么都捞不着了。以我们唐家的人脉，你应该清楚，只要我说一句，你觉得他们会为了跟你交谈得罪我们唐家吗？你别太过分了。
哎，有影，咱们都是做生意的人，自然是以和为贵了。你不要生气嘛。你看，我知道你的神龙芯片马上就要量产了，所以你来这场酒会，我专程为你邀请了杨文成杨总。你要是愿意的话，我带你去引荐一下。沈总，杨文成杨总，他主要供应的是我们神龙芯片的重要原材料，他可以说是数一数二的原材料供应商。我们应该……我知道。那沈总，我带你去见一见杨总啊。那走吧。这边行。杨总，这位就是我和你提过的沈幼颖沈总。幼颖，这位就是杨文成杨总。你就是沈幼颖。杨总，很高兴认识你。杨总，您最近也应该听说了，沈幼颖研发出了神龙芯片，应该马上就要投入量产了。而你呢，正好又是芯片原材料的供应商，所以我就把他带过来，希望你们可以互相认识一下，谈谈聊聊合作什么的。沈小姐研究出神龙芯片的事情，我确实是听说了。怎么，沈小姐有想要和我合作的意愿？当然，杨总您是最大的材料供应商，我公司量产芯片，自然是需要杨总您帮忙的。你是小唐介绍的，我给小唐一个面子，那就谈一谈吧。荣幸。小唐，你去给我安排一个安静点的房间，我要和沈小姐两人单独谈一谈。杨总，我们需要去其他地方谈。难道我们谈生意要在这么嘈杂的酒会里面谈吗？开一间房，我们两个单独谈，不会有人打扰，彼此之间说话也能听得清楚，更不用担心隔墙有耳，泄露一些机密出去。你带来的这个保安和秘书，让他们在外面待着吧。杨总，一般这种情况，最起码秘书是要在场的。你什么意思？意思是我不专业？这一切都要按照你们的规矩来。你们最好是搞清楚一个事实，我是供应商，是你们求着我来采购我的原材料，懂了吗？我杨文成的原材料完全不愁卖。你们的芯片是高级一点，真的和我有什么关系？不也就是采购那些东西吗？你们如果不想谈，不想采购我的东西，那就拉倒，爱去哪儿买就哪儿买去。杨总，您别生气，我秘书不是那个意思。我知道这秘书不能代表你的意思，但是我刚刚那一番话就是明确告诉你，你不买我的原材料，我多的是地方卖。不按照我的规矩来，那就滚蛋！哎，有影，杨总呢，只是怕合作机密泄露出去。你那秘书就是想得太龌龊。那杨总是这样的人吗？这样吧，我安排一个安静点的房间，你们俩好好谈，如何？算了，沈小姐不愿意就拉倒。我今天是来参加酒会，放松心情的，也不是来谈工作的。谈合作，从来没有两个人一起单独谈的情况，更何况这个人还是唐志斌介绍的，我不得不防备。他如果得罪了杨总，公司无法获得原材料，就需要去更远的地方采购，运输成本就更大，风险也会大很多。既然杨总有杨总的规矩，那我们遵守就好了。沈总去跟杨总放心谈吧，千万别因为我们的狭隘惹杨总不开心了。哎，对呀，你看这小保安说的多好，人家杨总见多识广，怎么可能会是那种人呢？你现在要是还不答应，一会儿惹得杨总生气了，我可帮不了你啊。那行，还请杨总赏脸，我们谈一谈合作上的事情。沈小姐不怕我是坏人啊？哎，杨总，人家沈总是女孩子，有点防备心很正常，这点细节咱就不要在意了啊。走吧，房间我已经安排好了，谈正事要紧，对不对？小唐，我今天也就是给你面子。哎呀，走嘛啊！哎呀，杨总，没事吧？哎呀，没事。唐志斌和杨文成两人看起来都不正常。
将计就计，看看他们到底玩什么花招。怎么办？哎，你搁侧厅待着去，这正厅是大人物待的地方。你一个秘书，主子都不在了，你有什么资格待在这儿？哎，一个小秘书，少搁这疑神疑鬼的啊！刚刚杨总就是被你惹生气了，你要是讲黄了你主子的生意，可没你好果子吃。滚侧厅待着去！小秘书，堂上都发话了，你就去侧厅待着呗。那好吧。你，跟我过来一趟。我跟你过去一趟，我不用去侧厅吗？让你来就来，别那么多废话。行行行，去就去吧。我就知道你小子心里憋着坏呢，先是把沈幼颖弄走，又把秘书弄走，我倒要看看你今天到底要整出什么事儿来。哎，宋宇，坐。好。这么多钱，堂上，你这是？宋宇，这些钱全部都是给你的。这么多钱，全都给我？没错，这里一共是500万，全部都给你。500万？堂上，您给我这么多钱，是不是想让我帮您做什么事儿啊？聪明，钱当然不白拿，只需要你帮我做一点小事，这些钱全都给你。真的，只用做一点小事儿，我就能得到500万啊？你呢，跟在沈幼颖身边也有几年了，应该也知道他手里有神龙芯片的技术。我要你把芯片技术给我抽过来，这些钱就全部都是你的。宋宇，沈幼颖一个月给你开1万块的工资，你都愿意给他卖命。我这里有500万，你没理由拒绝吧？啊？宋宇，你当保安一辈子也挣不了500万。想想看，你拥有了这些钱以后，可以拥有多少美女、豪车、别墅？男人嘛，总不可能给别人打工一辈子吧？钱才是一个男人的底气和资本，对不对吗？确实啊，500万换成其他任何人，完全没有任何抵抗力。宋宇，我就知道你会做出正确的选择。你真知道我会做出什么选择？哎，当然，我唐志斌阅人无数，我当然知道作为一个男人会做出什么样的选择。来，红酒给我拿过来，我要跟宋宇好好庆祝庆祝。沈幼颖身边最大的障碍就是宋宇这个小宝，只要把他搞定，他愁拿不到芯片的技术。还是老话里硬不行就用智取的方式，这下芯片的技术马上就是唐家的了。堂上，我来倒酒。你要给我倒酒啊？这个宋宇还挺懂事儿的，收了我的钱，马上就成了我的小弟。知道小弟给大哥倒酒的道理。宋宇，你他妈的搞什么鬼啊！打我和沈总走进酒会那一刻开始，就知道唐志斌你小子玩套路，不如将计就计，看看你葫芦里到底卖的什么药。宋宇，他妈的，这么多钱你就不心动吗？心动啊！现在难道这些钱就不属于我了吗？宋宇，你他妈的钱要拿走，事儿还不办，你他妈是不是人啊？无非就是你叫你的这些保镖来打我，来吧，给我上，弄死他！
以后沈幼颖的芯片你就别惦记了，只要我在，芯片你就拿不走。今天就是给你个警告，再有下次，就不是一个酒瓶子这么简单了。记住了吗？明白了，我听明白了。小儿套，你还嫩了点。骚宇，我操你妈的！老子长这么大，还从来没有人敢用酒瓶砸老子的头，老子一定弄死你！杨文成那边搞定了吧？宋宇他肯定想不到，老子喊他过来谈判，只是为了拖住他。杨文成现在已经迷晕了沈幼颖，把他带去了江边。只要把沈幼颖扔到江里面淹死，芯片照样是老子的。我爸可是老江湖，智取的手段，怎么可能只有表面这么简单？喂，杨总，事情办得怎么样？你现在应该已经在河边了吧？小唐啊，我在你包间门口啊。你说什么？唐志斌，这人我还你了，记住，再有下次，老子直接送你去见你太奶。我不是，你怎么还在酒店啊？不是让你，我都脱手送你这么久了，你怎么还没有把事情办成？小唐，我也不知道怎么回事。我和沈幼颖进了房间之后，突然就感觉到自己的下半身失去了知觉，整个人就瘫软在了地上。无论我怎么用力，我都站不起来呀！你下半身失去知觉啊？对啊！我去你的！小唐，真的一点知觉都没有。你看他，就你们那些拙劣的伎俩，还能骗过我？你究竟是怎么做到的？也不可能只是一个保安，不可能，绝对不可能！你让我把合同拿过来干嘛？杨文成会签吗？等会儿你就知道了。哎呀，杨总啊，这一份呢是沈氏集团原材料采购的合同，您会签吧？我签。对，快签！签完之后呢，就按照合同内容给我们沈总供应原材料。是，我一定照着合同办事。把这份合同给沈总，让他签字之后就生效了。这么简单？不然呢？难道还有开始、发展、招？我现在就拿去给沈总签字。我感觉到我下半身了。哎呀，我能站起来了！我真的能站起来了！太好了！哎呀，说起来还得谢谢唐少，不然沈总啊还得大费周章跟杨总洽谈合作内容。这下合同直接签了，省了不少事儿。滚！喂，爸，那个，你今天吃心脏病的药了吗？我有件事想跟你说一下。说什么？老子规划好好的智取，一个目标都没有达成，还他妈让杨文成和沈幼颖签订了供货合同。唐志斌，你他妈到底是听老子的话去智取芯片技术了，还是他妈的去促成他们合作去了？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和你说，主要是沈文颖身边那个保安，他真的又是那个保安，又是那个保安。对啊，爸，我真的没想到又是这个臭保安。
他真的太邪门了！我们本来安排的很周密的计划，彻底被他给破坏了。你现在马上给我滚回来！真的，这个合同只要签字就生效了，杨文成那边就会给我提供原材料。那上面可有杨文成的签字？不信的话，你打电话过去问问他呀。这个杨文成，真的就这么签字了？行了，沈总，我先回宿舍了。啊，宋宇，等一下。怎么了，沈总？你今晚住我家去吧。啊！沈总和宋宇该不会真的在宿舍里发生那个事了吧？难怪沈总当时走路都要搀扶。这可不行，你1个月给我1万工资，白天当保安，晚上还得陪睡，你想得美！你乱想什么呢？我是让你去我家保护我，当我的贴身保镖。另外，工资给你涨到5万1个月。不行，宋宇，你不要得寸进尺。人家保镖1个月2万块钱已经到顶了，而我给你5万块钱1个月，你还不知足吗？这根本就不是钱的事儿，我是担心我的个人安全。你什么意思？那孤男寡女共处一室，万一你对我有什么非分之想，你给我去死啊！沈总，这有钱人的世界就是不一样，你这别墅也太豪华了。1楼那个房间是你的，你晚上就住那里。那你呢？我住2楼。吓死我了。宋宇，你要搞清楚一件事情，我们2个，我是女的，你是男的。我知道啊。既然你知道，那你怎么总是摆出一副我会把你怎么样的表情？你有前科。你消停的在家待着吧。哎呀，咱也是住上大别墅的人了。洗个澡，睡觉。麻烦了，没有我换洗的衣服啊。我总不能让沈幼颖送衣服下来，但他家应该也没有男人的衣服。哎，算了，不管了，先穿着这浴袍出去再说吧。小秘书啊，这回跑到这儿做什么？哦，沈总让我给你买的衣服，拿去。这袋衣服里面有内裤吗？那谢谢你。去我屋里坐会儿。不去，我走了。这小秘书还挺有意思。怎么了？我刚刚在我的房间里面看到一个红色的光点，像是狙击枪的瞄准器。又是狙击手？我不知道。进去看看。要不还是别去了，万一要真的是狙击手的话，那我们可就……应该不是狙击手。你要害怕，在这待着，我先进去看看。不，我还是跟你一起去吧。周围我都看了，都是别墅，你家别墅还是最高的，根本没有理想的制高点，所以应该不是狙击手。不是狙击手就好，但那为什么我会看到红色的光点？在哪看到的？就在衣柜啊！我当时准备拿衣服出来换，然后就发现衣柜里面出现了一个红色的光点，当时我就吓一跳。
你别乱看，快找红光点。我没有乱看，你得先告诉我，具体是哪扇衣柜？这个。哇，应有尽有。蕾丝的、粉的、紫的，还有绿的，还有绿的。你别乱看了，你快点找，你看它又亮了。就是这玩意儿。这是窃听器。对，沈大小姐啊，你身边还真是危险不少，卧室都能被装上窃听器。他们为了得到芯片技术，简直是无所不用其极，太可恶了。看来你家窃听器不止一个。这一套应该不是唐志斌他们整的。不是唐志斌。之前他们都设计过那么多手段，完全没必要搞窃听器这一套。确实，对于那些暗杀手段来说，装窃听器这种小手段确实显得有些小儿科了。但是，那这窃听器会是谁装的呢？是我装的。沈有影，窃听器是我装的。沈有影，窃听器是我装的。一个小小的丫头片子，管理那么大一个集团，在座的都是股东，我们年底是要分红的。你的每一个决定都跟我们的利益息息相关，装个窃听器只是为了我们的利益安全罢了。三叔，你这是侵犯我的隐私，这是违法的。哎呀，行了行了，快别上纲上线的了，我们现在对你这些破隐私不感兴趣啊。是啊，幼影，这窃听器你就别跟我们鬼扯了。再说了，我们今后啊也不会再偷听了。这沈氏集团跟我们以后也不会再有关系了。对，从今天起，沈氏集团跟我们彻底没有关系了。你们在说什么啊？沈氏集团怎么跟你们没有关系？幼影啊，现在我们几个呀已经不是股东了。实话告诉你吧，幼影，昨天晚上我们大家都已经跟唐文德老爷子见过面了，我们手中所有的股份都已经高价卖给了唐文德老爷子。你们在说什么啊？你们把股份全部都卖给了唐文德？你们知道你们在做什么吗？神龙芯片马上就要量产了，这可是超出现有科技的好几倍。将来上市之后，我们沈氏集团将会带来多大的利润？你们的股份价值也会翻好几倍，你们知道吗？你们在这个时候把股份卖掉，并且还是卖给了唐文德，你们知不知道？他们一直都处心积虑的想要得到我们先进的技术，你们把股份卖给了他，那他就成了我们公司的股东，并且是最大的股东。这以后让我怎么管理公司啊？幼影啊，你怎么管理公司与我们有关系吗？唐文德现在为了得到芯片技术，那可是无所不用其极啊，我们斗不过唐家。如果这个时候我们不把股份卖掉，那将来等他把芯片技术抢到手，再反过来一个个的灭掉我们吗？没错，你要是不想活了，想死，跟唐家斗，我们可还想活呢。就是，你们就这么没有出息吗？沈幼影，你说什么？我是你大伯，你说我没有出息，难道你就没有一点长幼尊卑吗？就是，他难道说错了吗？哎，你谁呀？这有你说话的份儿？你他妈！
现在有我说话的份儿吗？沈有阳，你管一管！管！你们要有在他面前的脾气去对付唐家，他也不会每天陷入危险之中。沈幼颖一个小女孩，都知道每天把芯片牢牢攥在自己手里，面对多少危险都不退缩。你们两个大老爷们儿，被人忽悠几句就把股份卖了。他刚才说你们没出息，是含蓄，在我眼里，你们就是没用的软蛋、垃圾、废。沈有颖，反正我们的股份都已经卖了，你以后自己看着办吧。唐家对付你，别牵连上我们就行。从今以后，你是你，我们是我们。你硬气，那你就硬刚。我看你有几条命，和唐家能硬刚多久？走，我们走。给我站住！算了，宋宇，让他们走吧。先别管他们了，现在的形势越来越复杂。我大伯、三叔、四姑、五姑他们手中的股份加起来总共30%，而我所有的股份加上我爸的股份，总共只有36%。剩余的股份全部都在股市其他股民手中。如果我没有猜错的话，接下来唐家将会大量的收购股民手中的股票，只要他们手中的股份超过了36%，那他们即将接管沈氏集团，我也就只是一个普通的股东罢了。这也就是说，一旦到了那个时候，他们就会顺理成章的接管沈氏集团的芯片技术。我千算万算都没有算到我大伯他们会把全部股份都卖给唐家。沈总，不好了！我们今天股市刚开市就遭遇到了一股神秘力量的攻击，我们今天股票正在不断的下跌。沈总，我们需要稳住股市吗？别急，先等等，我等一下给你回电话。这显然就是唐家的手段，他们开始想办法让我们沈家的股票下跌，股民肯定会大量抛售股票，而他们唐家自然就会以最快的速度把这些股票拿下，壮大他们手中的股票。我想赶快稳住股市，但是这个时候还是太早，唐家的手里肯定还会有更多手段。若是这个时候我就有所动作，肯定会着了他们的道，投进去稳住股票的钱肯定会打水漂。不好了，沈总，现在市面上开始出现大量你的负面新闻，有人说你和公司的保安搞在了一起，有人说你无心管理公司，甚至让保安帮忙处理公司核心事务。这些负面新闻无从考证，但也有一些疑似的照片在市面上流传。不管怎么样，公司的股票肯定会因此更加大跌。沈总，我们该怎么办？我们现在账户里还有多少资金？我们的账还有……正如你所说，现在投钱肯定会瞬间打水漂的。可是我现在也没有别的办法，如果今天不投进钱的话，公司股票将会大量下跌，将来沈家真的就会是唐家的了。你把手机给我，我要跟我秘书打电话。别急，交给我来应对。宋宇，你能打，能用扑克牌挡子弹，甚至能让杨文成下半身失去知觉，我相信你是很有本事的。但是这和股市没有任何关系，股市需要的是专业的人和专业的手段才能应对的，并且股市上时机也非常重要，一旦错过时机，就彻底错过了。我有我的办法。宋宇，这个时候真的不能闹。沈氏集团是我爸爸一辈子的心血，这个时候我若是不引起重视，不加快处理，那芯片和公司就真的是唐家的了，我就真的完全对不起我爸爸了。宋宇，你把手机给我，我现在真的很急，我要抓紧时间去处理。别急，睡醒了之后，一切风浪就都过去了。
喂，华英，是我。黑鹰哥哥，你怎么给我打电话了？我要你不管用什么方法，给我稳住沈优影公司的股票，同时做空唐家所有财产。黑鹰哥哥，你这可是第一次求人啊！帮我这个忙，我欠你一个人情。这都是小事。我的卡你知道的，里面有2000亿，你随便花。哟，看样子你是真喜欢上那个叫沈幽影的女人了。黑鹰哥哥，人家是真的吃醋了。现在不是开玩笑的时候，先帮我做事。啊！唐家啊，唐家，既然你们一而再再而三的搞，那就只能送你们去死了。等我做空你们之后，就亲手送你们下去。我喜欢上你了吗？可是人家是真的吃醋了。这大唐集团摆明了就是要针对沈氏集团啊！还有超级操盘手的身影，不过碰上我花英，就算有再高的本事，也一点屁用没有。就让你见识见识花英的厉害。爸，沈氏集团的股市狂跌，我们现在是不是可以出手购买沈氏集团股民的股票了？不用着急，让股市继续跌。啊？关于沈幼影的黑料已经放出去了，这是导致股价狂跌的关键。再等一会儿，我会将沈幼影虚假宣传神龙芯片的消息再放出去，那将会对沈氏集团的股价造成巨大的影响。到那时，我们再收购股民的股票，会更便宜一点儿。这不对吧，爸？那个沈幼影好像没有虚假宣传。老子怎么就生了你这么一个蠢蛋？有没有虚假宣传很重要吗？只要我说他虚假宣传，再通过水军的炒作，广大股民就会认为沈幼影虚假宣传，就会造成股市的影响，这就够了。你明不明白？对，爸，还是你厉害。行了，不用一直盯着。沈幼影不可能有能力挽救股市，即便是投钱进去，也是白白扔钱。这个股市的动向已经毫无悬念了。喂，沈总。小秘书，是我啊。宋宇，怎么是你？沈总呢？沈总睡觉呢。这个时候沈总怎么还能睡得着啊？集团股票都要跌疯了，再这样下去，集团资产会严重缩水，集团会面临巨大危机的。真的跌得很厉害啊。对啊，你自己去股市看啊。那这样，一会儿呢，你帮我个忙，我给你转点钱，你帮我买点。哎，你自己手里要有钱，你也趁机赶紧买点。宋宇，都什么时候了，你还有心思说这个？赶快汇报给沈总，让沈总来处理，不然就来不及了。别急嘛，太急容易内分泌失调，这对你以后当妈妈不好。宋宇，你能不能正经一点？行了，不逗你了。放心吧，天塌不下来，我会处理的。你处理？你一个下头男，除了会打和好色之外，什么本事都没有，你能怎么处理？你怎么说话呢？什么叫我除了会打以外没别的本领？我跟你讲，这小辣椒。沈幼影呢？让他出来！对，赶紧让沈幼影出来。唐氏现在在攻击沈氏集团的股市，我们倒想看看刚才还在指责我们的人，现在还这么有底气吗？
敢跟唐家作对，就是不自量力，找死！所以呢，你们来看笑话的。哼，我们是来幸灾乐祸的。我们要看看沈幼颖那个小丫头片子能被唐家打击的到底有多惨。对啊，我还要看看她有多愚蠢呢。你们有大爷吗？有的话，回去看你们大爷吧。沈幼颖找个保镖这么狂啊？哼，估计啊，就是心情不好。沈幼颖现在被打压的喘不过气来了，保镖也跟着心情不好，所以啊，才这么暴躁。哎呦，我跟你说，最蠢的就是咱们那个二哥，临死前立的什么破遗嘱，就是把这么大的集团交给幼颖一个小丫头，现在让唐氏给吞并了吧，整个沈氏集团就彻底没了。一个小丫头片子，她哪有能力去管理个集团呢？是啊，还是咱们聪明，把股份给卖了换钱，这钱呀，还是揣在咱们自己兜里比较安心。等唐家到手一打压下来，沈幼颖迟早要去要饭去。对啊，这出好戏啊，我们可不能给错过。快，赶紧把门敲开，我呀就想亲眼看见沈幼颖被打压以后的表情。三哥，他刚才是不是骂咱们来着？没大没小的，你等他一会儿破产了，你看我骂死他！对呀，去敲门！沈幼颖，去敲门！沈幼颖，开门！开门！吵吵闹闹的，是谁在敲门啊？没什么事儿，继续睡吧。开门！沈幼颖，开门！开门！我怎么听着像是大伯他们的声音？他们得知唐家在攻击沈氏集团，所以过来幸灾乐祸。对，唐家现在在攻击沈氏集团。宋宇，我刚才怎么睡着了？我手机在哪里？快给我！开门！开门！哟，沈幼颖，你在家呀？怎么公司发生了这么大的事情，你不去处理，躲在家里干什么？还是说你压根儿就想不到应对的办法，不敢去公司？哎，刚才谁骂我们没出息了？你有出息，赶紧想办法救公司啊！我们是没出息，可是我们把股票卖了，换成钱了。你有出息，可你连卖股票的机会都没有，你就是个失败者。最终公司倒闭，沦为乞丐。哎呦，这还好啊，我们没有跟你一起，要不然最后我们都得倾家荡产。哎呀，他刚才骂咱们是不是特别大声啊？哼，来，你再大声的骂我一句。现在是不是没有底气了？太好了，那就轮到我了。哼，沈幼颖，你就那么屁大点本事，你跟人家唐家比，你毛都不是，你还去开发什么芯片？你这是勇敢吗？你这是蠢，是笨，是不自量力，还口口声声的说我要对得起我爸。现在好了，公司都让你玩没了。我告诉你，九泉之下，你爸要知道这件事儿啊，我估计都……哎，再多说一句，我撕烂你的嘴！哎呦，你个臭保安，你居然……别挑战我底线，在我眼里，从来没有不打女人这么一说。哎，我就不信了，你是要……哎，现在行了。宋宇，你别冲动。你不管管你的保镖吗？我觉得他没有做错。行，你保镖打我，你也改变不了你要倾家荡产的事实。今天我可以不骂你，但是我就坐在这儿，看着你倾家荡产。就是，我今天要看着你个小丫头片子，到时候变成穷光蛋的模样。宋宇，快把手机给我，我要处理公司的事情，快点儿。放心，天塌不下来。唐家那些手段，屁都没有。哼，唐家的手段没用。小子，我告诉你，唐文德这次请的是京城最强的操盘手宁文峰先生。在整个华国，宁文峰可是没有对手的存在。曾经有好几家上千亿级别的上市公司，
都被宁文峰轻而易举的攻击破产了。区区一个沈家集团，对宁文峰来说，不费吹灰之力就能拿下。沈幼颖啊，你这个保镖无知，他不知道宁文峰的厉害，难道你也不知道吗？宁文峰，如果真的是他的话，我们沈氏集团恐怕只有输这个结果。这回知道怎么回事了吧？还大言不惭的说人家唐家的手段没有用。我实话告诉你们吧，接下来你们所有的手段才没有用呢。切！宋宇，你赶快把手机给我，我要召开股东大会，和股东商议对策，快点儿！你是不是糊涂了？股东大会，我们几个曾经的股东已经不是股东了，现在公司的股东可只有你一个人了。哎，大哥，你也不能这么说，这不还有唐家吗？沈幼颖，你该不会想把唐家请来开股东会吧？到现在，你有没有后悔？没有，哪怕最后被唐家吞噬，我也至少努力过。我爸爸不会责怪我的。你做的努力有什么用啊？现在人多现实，谁在乎过程啊？注重的是结果。你把结果弄成这个样，你爸不生气吗？就说我估计你爸气得连棺材板子都压不住了吧？哎，我那二哥是真倒霉啊！怎么能有你这么个女儿呢？我要是有你这么个女儿啊，我早被你气死！都给我闭嘴！各位，今天你们来都是想看笑话的吗？那我问你们，如果今天他没失败，反而反败为胜了，怎么办？不可能！就算是发生奇迹，他沈幼颖这个丫头片子也不可能反败为胜。我看他呀，这是输糊涂了，讲胡话呢。好，都不相信他能反败为胜是吧？既然如此，10分钟之内，如果他做到，就把你们卖股份的钱留下来，敢不敢？这有什么不敢的？别说是把钱拿回来，就是你把我的头砍下来当足球踢，我都敢答应你。对啊，我们是能答应的。那你们有反败为胜的可能吗？完全不可能。现在没有一个人和一个企业能在宁文峰这个超级操盘手的手底下赢过，还10分钟，我给你1万个10分钟，你赢不了。废话少说吧，你们刚才说的话我都录了音，家里还有摄像头，到时候别不认账就行。哼，小子，光说我们了。如果我们赢了，沈幼颖没有反败为胜，你们做什么？对啊，你们做什么？你们几个人我应该都轮流揍了一遍，你们心里肯定一肚子怨气。如果我输了，我任由你们处置，绝不还手。哎，那可不行，我又没被你揍过，我凭什么拿我的钱跟你对比？现在打了，小子，你太狂妄了。不过男人就要说到做到。刚才你说了任由我们处置，也就是说，我们拿刀把你千刀万剐了，你也不能还手，对不对？对，如果我还手了，你们杀了我就行。好，这儿可是有监控的，你只要认这句话就行。好，那我到时候一定要第一个拿着刀，我要杀了你！宋宇，你跟他们打这个赌干什么？我们根本就没有胜算的。你可能不知道，宁文峰在这个行业里面，他是很厉害的。放心，我有把握。你能有什么把握？一个保安可能连股票都没有接触过。关键电话来了，等我接完这个电话，结果就知道了。接着说。喂，华英。黑鹰哥哥，事情我已经办得差不多了，所有关于沈幽影的负面新闻都已经被我删除了，就算搜索关键词也搜不到了。另外，沈氏集团的股价我已经抬上去了，现在已经恢复到了一个正常值。
至于唐家大唐集团的股价，现在正在疯狂的往下跌。唐家的黑料呢，我接下来打算一件一件的往外爆料，不出天黑之前吧，唐家集团的股票应该会跌到一个让人意想不到的地步。好，谢了。黑鹰哥哥，你跟我说谢谢，这么生分干什么？行了，我这有点事儿，回头打给你。搞定。现在沈氏集团的股价已经回到正常值，而且关于沈幽影的黑料已经不复存在。相反，大唐集团的股价开始猛烈下跌，你们输了。好，哎，演得真好，装模作样接个电话，那我就输了啊！太搞笑了！哎呀，笑死我了！哎呀，小子，哎呀收收手吧。宁文峰操盘，就算你把天王老子请来，你也翻不了身。就刚才打了个电话，这件事就搞定了。你以为你谁啊？那是不是就说明他输了，我们赢了？对啊。那我现在就拿着刀，我砍死你！停！我说的话你们不相信，你不是有手机吗？自己打开看看股市现在什么样。不用看，有宁文峰在，我们输不了。他让咱看手机，无非就是拖延时间。老三、老五，哎，这小杂种刚才是不是在那儿揍一圈啊？对，大家一起上，往死里打！好。沈总，沈总，我们的股票稳住了。沈总，我们的股票稳住了，已经恢复了正常值，并且大唐集团的股票居然在疯狂往下跌，你快看，居然是真的！我们沈氏集团的股票居然稳定了。思雅，你是怎么做到的？我也不知道啊，我刚刚给你打电话是宋宇接的，他说让我别担心，说天塌不下来，还说你在睡觉呢，我怎么可能相信嘛？我就赶快往你家赶，然后下车的时候，我特地看了一眼股票，居然恢复到了正常值，我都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我掐了自己好几下呢，居然没看错，给我激动坏了。居然真的有奇迹！大唐集团可请的是宁文峰啊，我以为我们输定了。什么？居然是宁文峰？那我们怎么赢的？对啊，那我们怎么赢的？啊，沈总，不是你。可是我什么都没有做，难道是宋宇？各位，你们刚才信誓旦旦地说，如果输了，就把脑袋砍下来给我当球踢，怎么现在就要走了？玩不起了。我的行事作风你们也了解，想走，可能得遭点罪了。哎，别，小子。都是开玩笑嘛，难不成当真呢？开玩笑，这阿婆刚才刀都拿了，今天我若是输了，她会轻易放过我们吗？你叫谁阿婆呢？哎，废话少说，卖股票的钱全都给我留下来，要不然我给殡仪馆打电话，给你们挨个收尸。哎，麻烦殡仪馆的人干什么呀？再说了，现在杀人犯法。别拿这个吓唬我，你们4个我偿命也不管。幽影儿，你看，我们都是亲人，你肯定也不会要我们的钱，对不对？对，四姑小时候对你多好啊，是不是啊？我不要你们的钱。哎呦，我就说对吧？三叔给你点赞。你们可别高兴得太早了，我不要你们的钱，但宋宇要不要，我可管不着。他这个人可贪财了，在宿舍和保安们打1块钱的斗地主，他都要藏牌的。各位，怎么支付呢？说，股市到底怎么回事？什么股市到底怎么回事？别装傻了，沈氏集团的股票怎么会突然涨回来？是这样，它跌累了，自然就涨回去了。
我才不信！快说，到底怎么回事？对，坦白从宽，抗拒从严。行，我说，有一天呢，我出门下雨了，没带伞，就去商店里买伞。买伞过程中呢，正好又看见有卖我最爱吃的饼干，然后啊，宋宇，你干脆从你爸妈搞对象的时候说起，还不说是不是？行，我说，其实很简单，我认识一个黑客高手，这事儿啊，我找他帮忙了。这么简单，这么平淡？那我说的复杂一点，在商店里买完饼干之后啊，我又发现这家商店啊，我经常……行了，不用说的这么曲折，你真的认识一个黑客高手，他帮你解决的？对啊，要不然我怎么一开始就说不用着急？我怎么感觉你好像很厉害的样子？身手厉害，还认识一个很厉害的黑客高手。按理来说，你这种人不应该来当保安。对，做什么都比保安赚钱。你为什么当保安？这就要从头说起了。有一天我出门下雨没带伞，然后我去商店。闭嘴！你他妈的，沈又莹这个女人，到底还有多少隐藏的东西？老子费尽周折把宁文峰请来，眼看着马上就要赢了，没想到居然还能让他反败为胜。现在搞得我大唐集团股票狂跌，市值瞬间蒸发100亿。这样下去，别说是芯片技术弄不到手，就连我大唐集团都要破产了。哎，爸，宁文峰跟我说，是暗网势力帮了沈又颖，那是个顶级黑客，宁文峰都打不过他。也就是说，我们直到现在，连对手是谁都不知道。可以这么说。他妈的！老子认识沈又颖这么多年，她不过就是一个普通的丫头，什么时候这么有本事了？去，现在立马给我想办法！大唐集团一定要保住沈又颖，必须死！不管用什么方法，沈又颖都得死！这口气，老子咽不下去。这要是传出去，老子连个黄毛丫头都打不过，我这老脸往哪儿放？你们没有机会了。谁在这说话？爸，好像是沈又颖身边那个小保安。唐志斌，我跟你说过，酒会上那次是你最后一次活命的机会。小子，你就是沈又颖身边的那个保安，3番5次坏我事儿的就是你。没错，正是我。你跑到我家里来做什么？滚出去，这里不欢迎你。过了今晚，这房子就不是你的。没用的东西，怕什么？爸，他不过就是个保安而已。爸，他身手很厉害的。那有什么了不起？小子，说吧，你究竟来是想做什么？之前在酒会的包间里，我跟你儿子唐志斌说过，如果再有一次，我会直接要他性命。今天我来履行我的承诺。股票的事情，沈又颖已经赢了，赢不赢是我们的事，搞不搞事是你们的事。小子，虽然我儿子说你的身手很厉害，但在唐家，不是你狂的地方，马上给我滚出去！好啊，解决完你们父子俩，我自然会走。好啊，那我倒要看看，今天究竟是谁把命丢在这儿？我要看看是谁敢在唐家撒野。二爷爷，是你啊！你二爷爷在京城皇家成为供奉已经多年，是皇家的顶级高手，如今又突破了一个等级。今天有你二爷爷在，这个小保安必死无疑。宋宇，我二爷爷
早已经是半步宗师级的高手了，如今又突破了一个等级，现在已经完全是宗师级的高手了。你今天就是有3头6臂，也得葬身于此。小子，能死在我这宗师手里，这也是你的荣幸了。算上你，死在我手里面的宗师刚好18个。无知小儿，也不怕风大闪了舌头，去死吧！二叔，二爷爷，二爷爷，你居然杀死了我二叔这样的宗师，你比宗师还厉害！杀死他就跟屠狗一样简单。还有什么底牌，一并交出来即可。宋玉，成王败寇，我认。我们唐家所有的财产全都给你，而且我向你保证，再也不对沈幼莹有任何行动。只求你留我们父子一条性命。不好意思，这个要求我不能答应。宋玉，饶我们一命，对你有什么威胁？难道你非要给我们赶尽杀绝吗？你问问你爸，他会对我没有威胁吗？我要是没猜错，夺取神龙芯片技术，就是京城皇家这张背后大手吧？今日留你们性命，来日等着你们带皇家一块上来复仇吗？宋云，没想到你居然这么聪明，我终于明白了这些日子我为什么会输给你。行，也让你们死个明白。宋云，你究竟想要怎么样才能留我们一条性命啊？啰嗦。儿子，现在是你尽孝的时候了。想跑？算了，等皇家人来了一并解决吧。沈总，去哪儿？回家。OK。沈总，最近大唐集团股票下跌，有没有将其拿下？已经拿下了。现在沈氏集团已经壮大了起来，沈氏集团的所有股权也全部都在我的手里。那挺好。宋宇。啊？我听到新闻说唐志斌死在了自己的别墅里，唐文德也失踪了。这件事情是你干的吗？怎么可能？我可是连鸡都不敢杀的人。可我怎么感觉是你干的？啊不，我这种良好市民怎么可能做那种事儿？阿姨已经做好饭了，我们去吃吧。走吧。哇，阿姨做的菜也太多了吧！啊，对了，这个你签一下。这是什么？股权转让书？转35%沈氏集团的股份给我。这一次的股票危机是你帮忙解决的，你还把从大伯他们手里弄到的钱也全部都给了我，所以这35%的股份是你理所应当得到的。这不太好吧？既然我给你了，你就签吧，收着吧。沈总今天这么大方，不会是馋我的身子吧？你闭嘴！沈幽莹，我告诉你，我这人一向视金钱如粪土，你想用这种办法得到我的身子，那我确实拒绝不了。这个时候是谁来了？我去看看。黑鹰哥哥，人家想死你了。
你怎么来了？人家想你了吗？来，进去。别闹了，这不是你该来的地方，快走。我不走，我就是专门来看看，到底是什么样的女人能让我黑鹰哥哥付出这么大代价救她。宋宇，是谁来了？哎，这个就是沈幽影吧？果然长得很漂亮。黑鹰哥哥，你到手了没？别乱说。看样子还没到手，等着，一会儿我帮你。要干嘛？别乱来。你好，你是？我是宋宇哥哥之前的同事。你好，我叫花英。好，你们是同事？对啊，你们是正在吃饭吗？我刚好没吃饭，不介意让我也吃一点吧？不介意，去吃吧。好嘞。哇！宋宇哥哥，你离人家近一点嘛。行了，你赶快吃吧，我不饿，我吃好了。可是人家还饿着呢，你再吃一点嘛。既然这样，我和他也不熟，你就陪他吃一点吧，免得他不好意思吃。是啊是啊，宋宇哥哥，你再吃一点，再吃点。这个看着好好吃啊！来，宋宇哥哥，我不爱吃甜的。我知道呀，可是宋宇哥哥你说过，只要是我喂给你的，你都觉得好吃啊！张嘴。怎么样，好吃吗？我想吃这个鸡蛋，宋宇哥哥，你喂我吃鸡蛋吧。你们吃吧，我吃饱了，我先回去休息了。沈月影，你，沈月影，黑鹰哥哥，沈幽影吃醋了。我的小魔头，你到底要干嘛？人家帮你呢，你看不出来吗？黑鹰哥哥，我告诉你啊，只要沈幽影吃醋了，就一定会对你做出行动，到时候你就可以得手了。沈总，人家刚刚失业，还没地方住，今天晚上能住你家吗？可以。太好了，宋宇哥哥，那今天晚上我住你房间好不好啊？来，姐妹们啊，女主的直播间。不是，宋宇就是我的一个保镖，他有女朋友很正常吧？和我有什么关系？对啊，和我有什么关系？那我管他干什么？救救我！一个观众拉了两路单身。睡觉。见鬼了，怎么睡都睡不着。宋宇哥哥，这个太好看，真的，你看这个帅哥好帅。宋宇哥哥，人家想吃苹果，你喂人家吃一个嘛。啊，我这个肩有点疼，帮我捏一下下嘛。哎，这边吗？这边。宋宇，我房间灯坏了，上去帮我看一下。灯坏了，那我帮你看看。这不没坏吗？好好的。我不知道，反正刚才就是不亮。沈总，你该不会吃醋了吧？我吃你哪门子的醋啊？你是我的保镖，你有女朋友很正常，这跟我有什么关系？谁说她是我女朋友了？真就我之前的同事，她平时爱恶搞，就是小魔头，所以我一直把她当妹妹看。这跟我又有什么关系？
那我下去了。怎么了？我脚碰到门框了。怎么这么不小心啊？快去床上。来，放开我！你干嘛？别乱动，放开我！要不然被吃豆腐了，可别赖我。来，以后小心一点，脚趾头踢到门框很痛的。好了，感受一下，还疼不疼？不疼了。那我下去了。啊，宋宇，要不今天晚上留在这里陪陪我，好吗？如果你去下面睡的话，我会一整晚都睡不着。沈总，你真吃醋了。黑鹰哥哥要幸福。华英呢？走了。走了。没事儿，他人就这样，来无影去无踪的。走吧。喂，哪位？沈总你好，你的那个小秘书现在在我手里，如果想让他活命，你和你的那个保镖立刻到松台山来。喂，你是谁？怎么了？出什么事了？四瑶被人绑架了，对方点名说要我和你一起去松台山救人，要不然的话，他们就会杀了四瑶。皇家的人。皇家？京城皇家，唐文德一直都是皇家的人，他跟唐志斌一直想要你的芯片技术，也是皇家支持的。那天他受伤之后，就乘直升机逃跑了，应该就是去皇家求救去了。宋宇，那天晚上的事情真的是你干的？先不说这些了，咱们赶紧去松台山吧。林思瑶不管怎么说也是你的秘书，不能看到死。宋宇，要不我们也去找一些救援吧？京城皇家，我听说皇家他们家族是有一些供奉的，而那些供奉都是一些顶级高手。据说宗师在他们家族都算是普通的供奉，而他们还有一些超越宗师的存在。不用，那些人对我来说都是蝼蚁。宋宇，那可是超越宗师的存在，我们这么莽撞的过去，只有可能去送死。我们请一些救援，既能保证我们的安全，也能顺利救下四瑶。行，那如果咱们去找救援，刚你也说了，那些人可都是超越宗师的存在，咱们找谁呢？我放心吧，就算是超越宗师，在我这也是蝼蚁，来多少都不够我杀的。快走吧，耽误时间越久，四瑶危险就越大。废物！你和你的儿子都是废物！区区一个沈幼影和一个保镖你都搞不定，还丢掉了整个唐家。这么多年，唐文德，你简直就是个垃圾！皇爷，我没有，我对不起您，对不起，对不起啊！我黄百方纵横江湖这么多年，像你们唐家这样的家族，我扶持了不止20个，
只有你唐文德是最差劲的那一个。等下，等我将芯片技术弄到手，你就和你的儿子去见面吧。黄爷，黄爷，你千万别杀我，我不想死啊！只要你饶我一命，你让我做什么我都愿意啊！哼，留你一条性，你们唐家市值3000亿，你就给我整丢了，我还留你一条命。你的命有那么值钱吗？黄爷，这件事是我没有，黄爷，但是，你看在我之前为你做了那么多的事情的份上啊，我这些年没有功劳也有苦劳啊，黄爷，聒噪，给我处置了他！黄爷，一个没用的人想要活命，简直是痴心妄想。家主，山下有人来了。好，看样子是沈幼颖和那个保镖。那个保镖可是打死了一位宗师，你们2个是超越宗师的存在，一会儿就杀了他。不过要切记，切不可掉以轻心。是。沈幼颖，不错嘛，你居然敢来！黄家主，这件事情和我秘书没有关系，赶紧把他给放了。不重要，我需要的是芯片技术。你快的把芯片技术交给我，以后你们沈家纳入我们黄家，再给我50%的股份，你们3个就都能活下去。你好大的胃口，抢走我的芯片技术，还有我沈家50%的股份，这和我把整个沈家给你有什么区别？在我们黄家面前，你没有资格谈条件，要么顺从，要么死。你先把我秘书给放了，要不然你就算是杀死我，芯片技术你也拿不走。我死了，芯片技术也就跟着一起死了。一个黄毛小丫头居然敢威胁我！哎呀，这已经是多少年没有的事儿了。沈幼颖，你完全是仗着你身边这个保镖才敢有恃无恐的，对吧？那既然如此，我现在就把这个保镖杀了，灭了你的底气，我们就能好好谈谈了。上！你们别动，黄家主，我们可以好好谈一谈。现在我们能好好谈谈了。你们黄家在京城是大家族，我沈幼颖自然是敌不过你们，但是你们要夺走我的芯片技术，我也绝对不会答应。不过我可以做出适当的让步，芯片由我们沈家负责生产，你们黄家负责销售，为芯片保驾护航，我们各占一半，怎么样？其实不用。宋宇，你先别说话，让我来跟他们谈。黄家主，我们都是生意人，抢夺是违法的事情，我相信你们也不愿意干。那不如让我们坐下来好好谈一谈。我刚才给出的方案已经是我做出的最大的让步了，黄家主，你可以考虑一下。不用考虑了，你的这个方案我根本不感兴趣，我要的是整个芯片技术。至于你们沈家不愿意交出那50%的股份，那就把股份全都给我，给我杀了那个保镖。是。等一下，黄家主，我都已经做出如此大的让步了，你还要怎么样？非要杀人不可吗？小娃娃，是你太不听话了。黄家主，你现在这种行为是强盗行为，你知道吗？获得自己想要的东西，至于过程是多么肮脏，又有谁会在意？好了，小娃娃，废话已经说得够多的，动手吧。等一下，黄家主，只要你不杀宋宇，能保证我们活命，芯片技术我可以给你。哦，看起来你和这个保镖的关系不一般呢。居然为了他的性命，你居然舍得把芯片技术交给我。黄家主，我也不想跟你说过多的废话。沈氏集团是我的，芯片技术我也可以给你，但你要保证留下我们的性命，说到做到。等回去之后，我就把芯片技术拷贝给你们。黄家主，
芯片技术能带给你的利润远大于整个沈氏集团。你得到了芯片技术，这对你来说已经足够了。小娃娃，你不懂，芯片技术的确能给我创造超过10个沈家的价值。沈氏集团，其实我要不要都无所谓，但是你们必须得死。你可别忘了，你身边这个保镖可是打死了一个宗师。我要是留着你们的命，下一步是不是你会找机会来报复我？哎呀，我这个人呐，最讨厌潜在的危险，这会让我睡不着觉，你懂吗？够了，交给我吧。皇家主说你杀死了宗师，可是既然他知道你杀死了宗师，这一次他带来的人肯定是超越宗师的存在，你千万不要。放心，我什么时候让你失望过？黄教主，废话太多，浪费口水，不是要让我死吗？让你的人上吧。既然你着急要死，那我就成全你，给我上。等一下，小子，在我面前求饶没用。我想说的是，你们俩一起吧，要不然一个个的耽误时间。小家伙有点意思。好，既然如此，那你们2个就一起上。不过这小家伙的性格我挺喜欢的，你们俩一会儿给他一个痛，让他死得舒服点。是，家主。等一下，黄家主，芯片技术我可以给你，沈氏集团我也可以给你，只要你保证不杀死宋宇。小娃娃，是他自己要求死的，和我可没有关系啊。宋宇，不要。放心，没事。给我上！是。小家伙，你的确很厉害。我这2位是超越宗师的高手，也被你给打败了。这么说，唐文德能够败在你的手下，也不冤啊。既然如此，老东西，现在没什么话可说了吧？你给你自己挑的这个葬身之地还不错，现在准备上路吧。我承认你有点本事，不过你想让我把命留在这儿，你目前还办不到。你看看你的手机，这个时候应该会有一条视频发送到你的手机上。黑鹰，你快跑，快跑！黑鹰哥哥，别管我们，你快跑！花影、黑鹰，自己跑！飞影、白鹰，还有老头，你全都把他们绑起来了。宋宇，外号黑鹰，飞龙殿的人，进入飞龙殿已经有8年了吧？在飞龙殿也是战功显赫，前段时间刚刚退休。小家伙，你的这些资料别人查不到，我还是能够查到的。我说的有错吗？既然你绑了飞龙殿的人，那你就应该知道对你意味着什么。你们黄家都要全部跟着陪葬。皇家陪葬？小家伙，你还是太天真。飞龙殿的确厉害，可是你要知道一点，芯片技术的强大让惦记他的人有很多很多，这些人中就有超越飞龙殿存在的人。有这些人的存在，飞龙殿只不过是个小喽啰，皇家也自然是有人庇佑的。你竟然跟邪恶势力勾结，那叫做合作。小家伙，视频里那几个人的命可都是很重要的，你应该不想让他们去死吧？既然如此，那你就直接自我了断吧。你休想！是吗？你的意思是把他们都给杀了？老东西，今天我就杀了你！你跟邪恶势力勾结，芯片更不能落到你这种人手上。小家伙，杀我容易，但你确定想让他们去死吗？他们可如同你的家人，跟你整整生活了8年，你真的忍心让他们去死？小家伙，芯片不重要，给谁都一样。可你身边的这些伙伴，那都是跟着你一起出生入死的人，尤其是那个老鹰，那可是救了你的性，教了你一身本事的人。换句话来说，就如同你的父亲一样。
你真的忍心让他去死？如果真的是这样，那你真的是缺少一点良心呀！要是没有老头，我8年前就死了。还有花英、白英他们，都跟我有过命的交情。我实在不忍心看他们死，但是他跟邪恶势力勾结，芯片如果给了他，就不能当做正用，甚至会祸害人类。我真的没法抉择。宋宇，不管你做出什么决定，我都支持你。老东西，今天我就杀了你！妈的，要是老鹰在这儿，也会跟我做出同样的决定。芯片技术绝对不能落入你们邪恶之人手中。去死吧！宋宇，我没事。你竟然也是高手？我什么时候说过我不是高手了？死去的那2个超越宗师的人，他们的实力还在我之下呢。宋宇，你还好吗？没事，今天我必须杀了这老头。小家伙，能被我黄百芳亲手送上路，你这一辈子活的也算是值了。宋宇，他和我的实力不相上下，他跟邪恶势力勾结，学了一些歪门邪道，出手极其刁钻，甚至可以说是卑鄙。听我的，带小秘书先跑，跑得越远越好。宋宇，听我的，你们要是不走的话，今天我会死，你们也会。走？你们一个都走不了，今天你们全都得死在这里。记住了，一定要走。他跟我决斗的时候，他不会分心，如果分心了，我就能打赢；如果不分心，你们至少能走。现在不是犹豫不决的时候，快走！你们先走，我也不一定会死。老东西，去死吧！小子，只要一招，老夫就能送你上路。走！老头儿，你来了吗？老头儿，你没事吧？没事，沈总。臭小子，你还活着呀？你们都活着？哼，这些个黑恶势力，早些年确实比我们飞龙殿要厉害，可是我们飞龙殿这些年也一直在增强啊，他们只是我们的手下败将。黑大哥，我们和老头是故意放水，让他们把我们绑起来的，就是为了引出他背后老大，然后一并消灭。老头那可是老妖怪，那股邪恶势力根本就不可能打得过。那叫邪不压正。好小子，今天这个决定做得对。老头子，我今天要夸你一句，哪怕我们今天真的会死，你也不能因为我们让芯片流到那些邪恶势力的手里。不错，不愧是我带出来的人，没让我失望。哎，老妖怪，你看这是谁？你就是沈幼颖吧？不错，果然漂亮，有胆量，有魄力。宋宇这个臭小子，眼光不错。老头儿，这可是我媳妇儿，你说的那个神龙芯片技术，就是她研究出来的，厉害吧？很厉害，不错不错。幼颖啊，以后要大力发展你的芯片技术，有我老头子
还有我们飞龙殿，以后啊，没有人敢抢夺你的芯片技术了。谢谢您。黑鹰大哥，今天嫂子为了你，差点把神龙芯片技术交出去了，你感不感动啊？这么感动的时刻，是不是得亲一个呀？亲一个，亲一个，亲一个！行，我自己媳妇儿，亲就亲呗。好。